到澎湖必打卡眷村文化园区好夯。这一趟我来到澎湖的笃行石村跟举光新村，这些贴上春联的老房子不仅有眷村味，也有浓厚的日本味，因为当时是把日军留下的宿舍分配给来台的军眷居住。听说啊，以民歌《外婆的澎湖湾》走红的潘安邦就是在这里长大的。如今里头还有几家带着眷村味的小吃店。通过清朝的古城门，顺着滨海的步道走下去，还有一处正在整建中的炮台古迹，也是欣赏澎湖美景的好去处呢。